大家好，这里是牛不拉，我是小南。这个俺妈穿一件完去了，俺俩小俺的红弟弟曹强强。你好，大哥，你让我先喊他。好，你好，你好，给你拉一把。哎，给你点头了。哦，你好，你好。哎，长得怪有意思的。你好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想咋去嘞？我来还点点头，打来什么招呼？师弟，跟上。你这小时候，你顶多就是个鲁智深。你还像不像鲁智深？快！还有在那个后头这边，照顾我的。咱家这墙料了多好看，净是红树人了。妈，这下就是素颜，这下就是化了妆的，是吧？这家子洗了脸了吧？素颜。你看有的红树人多大了？有的之前状态这么的了。嗯。走，你还你看你还记得那歌不记得了？你就像那一把火。熊熊火焰燃烧了我。哎呀，你和这个直接打老牌子，记得不记得？我也是就记得这两句儿。来来，你记得，你就像那一把火，熊熊火焰燃烧了我。哎呀，哎呦，都是老歌了，嗯，可老的歌了，嗯。让泪化作相思雨，你会唱不？我不会。你不会唱唱呀？嗯。叫我想想歌词。这是一个很寂寞的天，下着有些伤心的雨。这是一个很在乎的我和一个无所谓的结局。后头的我不会了。你会唱两句歌？我一唱歌，我都该起鸡皮疙瘩了。快唱完了，嗯。这要咱妈要是来看没了，一看这草很干净啊，想着人家来给咱瞧瞧呢。这曹强强给他个惊喜，要是叫红红出出了，都是个惊吓。就是，那臭红薯在俺娃娃不是不吭气儿，出出家叫去，不跟他说。他来了，一看一地红薯没了。风吹杨柳，哗啦啦啦啦啦啦。风吹的杨柳，那哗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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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给我抹了劲儿，还一下。回家了，快点儿。